还有去哪里？还有去哪里？上路了。上路了。说你们别管，我自由潇洒。Sorry? OK. OK. 这推他妈拉的。不能惊动他，要不然让他生气。我没见过很安静，真的，这个车全部熄火。好像因为大象其实脾气不是很好，就如果这个像，好想去前面那个车，我靠！你先不要坐前面，这能把东西收下。我想在前面那辆车上。进来看。不敢惊动。发抖。就想看着你们怕我又搞不动我的样子。停下来。对呀、他是干嘛？演老演员。交通堵塞。就喜欢跳脚。笑死了。真。对，不用追这个大象，他们不能开。他们对。你拿这个香蕉是为大象炖的。哦，这里。这个。有炖的吗？